妹妹带家妹婆，客栈，弄客栈飞面话，行业明年这种弄客栈飞面话，来宁波。来宁波，石岗也做耶稣就不没波，石岗也做耶稣就不没波，就不没波，没波，不还能耶。没波，不还牛，来宁波，石岗。石岗也做耶稣就不交给媒婆，不还能耶，不还能耶。来就是问 ask 问他们，石岗如果也做耶稣就不问交给媒婆不问还能耶，你们给什么我？来宁波石岗也做耶稣就不媒婆不问还能耶。要做就像一只风筝，飘落遥远的泰国地，兄弟天涯两分离，何时才能再相聚？啦啦啦啦啦啦，要做兄弟在何方？家乡亲人在盼望。